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好时宜居 All About the Ones。这是温刀两黑矮不哈，我是王太。今天想跟大家介绍用中筋面粉做法国长棍。这个想法来自于在先前我出了一个影片，叫做面粉大 PK， 比较了特高筋、高筋以及中筋面粉。中筋面粉的表现让我非常的惊艳，所以我也想拿中筋面粉来做法国长棍。我用的面粉是和上一集影片一样的牌子，答案是很成功。我们来看看我用了哪些材料和什么样的方法吧。